第1961章，目瞪口呆，天下第二苏醒了，瞪着铜铃大眼，就那么直勾勾的看着石昊。丹药有效，真的救活了一位先王。不过他是谁？怎么会认识石昊？不光石昊想知道，其他所有人都在盯着。天下第二本是龙族中的一个重要支脉，跟真龙争霸，半招惜败，强横无匹，绝对是一尊先王。在他昏沉时，他若睁眼，杀气腾腾，那龙眼闪动让人心悸的光芒。可是现在无论怎么看，那小眼神都有点不对头，看向石昊时居然露出干笑，有点猥琐的味道。你谁啊？石昊向后退了两步，因为救活的这主那眼神太不对劲了，看得他直起鸡皮疙瘩。我呀，你居然把我都忘了。天下第二愤愤不已。刷的一声，石昊起了一层鸡皮疙瘩，很想问一句，你是哪个王八羔子啊？别这么暧昧，又不是母的，连本大爷都不认识了，都给忘了。天下第二瞪眼，鼻孔向外喷白烟，他是龙族，威势恐怖。若非石昊、盘王等人压制，估计其他人都受不了。石昊看着眼熟，这主那小眼神太猥琐了，越看越像是那两个人之一。你是那两个老货之一？石昊尝试着问道。小子，怎么说话呢？天下第二瞪眼。石昊真是傻眼了，怎么也没有想到天下第二有这种神来历，太让他震惊了，简直是目瞪口呆，说不出话来。他怎么能想到这条威猛的原始龙族会跟另一个人的身份重合起来，有着让他发呆的来头。前辈，您是？天角已开口询问。请问前辈大名？赤龙也郑重请教。他们还没有猜测出呢，都带着狐疑之色。你们以前不是喜欢称呼我为鸟爷吗？天下第二大里慢悠悠地起身，活动着筋骨，摸了摸头部，一阵诅咒，骂骂咧咧道，连本大爷的头颅都敢拿长矛刺穿，王八羔子。是你这老货？天角已、赤龙几乎同时叫道。终于他们知道了天下第二的身份，他是虚神界的鸟爷，这一结果震得他们傻眼，真是无法接受，难以相信。天下第二有多猛？一代先王，勇冠世间，敢跟无上强者厮杀。可是鸟爷平日间嘻嘻哈，根本就没有个正形，怎么能让人联想到两者间身份重合，是一个生灵？是那老货？穆青、打神石等人也都傻眼，怪叫出声，任谁知道他是谁后都有点无言。威猛的天下第二居然是猥琐的鸟爷，长翅膀的龙还真是鸟。就是妖月公主、拓骨玉龙、长弓炎等人都忍不住咕哝，他们也去过下界，走的就是虚神界之路，自然看到过那两个老头子。怎么说话呢？天下第二瞪眼。一群人都无语了，救活的先王居然是这老货，太出乎预料了。不过很快人们又觉得欢喜了起来，对这老家伙的确有种特殊的感情，很多年未见，很是怀念。尤其是他为先王，是熟人，跟石昊不会有隔阂，可以紧密而友好地走到一起，真正壮大天庭。哈哈，大喜事！一些人大笑，连忙上前跟鸟爷行大礼。虽然他是先王，但是一群人一点也不怕他。众人很开心，因为真的没有一点压力，彼此熟悉，日后若是跟这样的先王相处，真的太愉快了。此时石昊给黄道仙金道人喂了一枚丹药，早先对他并未抱有多大的希望，因为他所留元神印记太少，几乎可以忽略，但是现在不同了，他心隐约间有所期待。这个时候流光溢彩，金文声不绝于耳，在这里回荡着。黄道仙金道人眉心发光，从四面八方聚集来很多光束，没入他的体内。轰！突然仙域的界壁被撞开了，有一道炽盛的神虹飞来，径直没入黄金道人的头颅中，让他的气息一下子变强了。所有人都感觉到一尊仙王在觉醒，他的元神归位了。刷的一声，他睁开了眼睛，瞳孔射出两道射人的黄金光束，威严而强横，这让所有人都一凛。赤龙、打神石、穆青等人都闭上了嘴巴，凝视着这位恐怖的仙王。你们为何这样看着我？黄道仙惊到人口，他眼中的灵力之光渐渐敛去，露出了古怪的神色，目光不再那么的骇人了，相反有点熟悉。您又是哪尊大神？赤龙都快结巴了，刚才被扫了一眼，他灵魂都险些被冻僵。你们平日不是喊我金币大爷吗？今日怎么这么腼腆了？道人说道，露出笑意，也有了那么一些游戏红尘的味道。啥？金币大爷？是你这个老货？天哪，我感觉这世界疯了。一群人怪叫，太意外了，居然真的是金币大爷，跟鸟爷一同出现，这也太让人无言了，怎么都没有猜到。别说他们，就是石昊自身都有点风中凌乱的感觉。他有过一些劣的猜测，但就是没有想到这么一个结果。这两个猛人怎么就跟虚神界里的两个老货身份重合了？他有点发晕。恭喜两位道友
恢复到全盛时期。盘王、混元仙王开口向两大强者道喜。天下第二黄道仙金道人闻言郑重起来，向两位仙王点头还礼。他们都见过，彼此知道是谁，怎么会是你们？石浩虽然很怀念虚神界中的两个老人，但是一时间真的无比错愕，为何就不能是我们两个？两大强者都在微笑。在虚神界时，他们迷失了，遗忘了过去，因为离开本体太久远，足足有一个纪元。而现在他们回归，且经过无上仙丹滋养，他们一切都恢复了，自然记起了过往的事，明白发生了什么。也对，为何不能是你们？本就应该是。石浩点头，颇为感慨。在很早以前，两个老人就曾对他讲过，告知他秘密，说两人原本不属于虚神界，真身在外界某一地。现在想来，一些蛛丝马迹还真是指向他们。天下第二在天兽森林，黄道仙金道人在神耀神脉，两者紧邻，都在边荒外，等于同处一地。两大强者都是空流躯壳。石浩接受了，随后大喜，这两人跟他交情莫逆，而今还能这样聚首，算是上天最好的安排了。直到今日方知我是我。金碧大爷说道。两人在虚神界待得太久，镇守那片黑暗牢笼，结果自己都被侵蚀了，意识出了问题，遗忘了太多。上一纪元一战之下我们遭劫，最后元神意外入虚神界，谁能想到还有重见天日的一天。天下第二轻叹。想不到啊，这种仙丹真的能将你们救治好。石浩说道。当知道这是什么丹药后，天下第二与黄道仙金道人也被惊住了。帝洛时代传说中的无上丹药居然再现。他们两个自然听闻过三生药，一时间百感交集，居然挥霍了这种逆天的丹药。这丹药很不一般，我们在界海中游荡，结果元神像是听到了召唤，就这么击穿界壁赶了回来。黄道仙金道人这般说道。经他们细说，两相印证后，这所谓的帝洛时代的古丹方的确神秘，这可不光是药效的问题，还有咒语蕴含在当中，在召唤他们的元神归位。石浩了然，他曾将诸多神秘符号注入丹药中，都是依据丹方做的，竟有这样的效果，是为唤魂用的。经过石浩、盘王、混元仙王、天下第二等人一起合力推演，他们知道了古丹方的一些效用范围。需有肉身在世间，用以唤魂。当然，最为重要的一点是，有诸多元神碎片活着，分散各地。天下第二黄道仙金道人，他们的主要元神不曾溃灭，一直都还在，故此复活的相当的顺利。当推演出这些后，石浩不甘心，他想复活禁区之主，想要他再现世间。不用了，死去漫长岁月，如今唯一执念耳。禁区之主倒也洒脱，并不在意。可是石浩还是不甘心，他决定哪怕耗去一颗丹药，也要尝试一番。禁区之主还有水晶头骨几个老妖怪，当年为了他不惜死战，被敖胜等人打得险些彻底消散，这种恩情他怎能忘记。不顾禁区之主反对，石浩强行为他炼化一颗丹药滋养他，到头来有些光飞来没入禁区之主的雪白头骨，他的身影清晰了一些，气息竟强盛了一大截。不过也仅止于此，便再无任何变化了。禁区之主比以前强了，多了某种生机，但依旧算不得还魂，只是聚拢了这世间游历的一些神魂印记，他未能复活。这样就好，证明还是有些效果的，等有一天我足够强大时，说不定就会出现转机。石浩没有沮丧，反而信心满满。所有人都知道他说的足够强大时代表了怎样的一种境界，如今就是仙王中的巨头，再进一个层次那就是成帝了。随后石浩为水晶头骨、金色的骨掌、滴血的眼球都各自炼化了一颗绝世骨丹滋养他们。连盘王、混元仙王都看得嘴角抽搐，在他们看来这实在太奢侈了，根本就不活那几人，还如此耗费骨丹。几个老怪物都拒绝，不想要他这样浪费。但是石浩执意进行，他有自己的考量，道：你们的印记如今更强了，自身状态要好过以往，这就足够了。石浩说道：几个老怪物虽然没有真正复活，但是现在他们的气势的等更强了，比以前拥有更多的生机。这就是希望，石浩觉得以后他们也许真有复出的一天。这片区域一片欢呼声，热烈庆贺。两大仙王回归，这是天大的事件，让人震撼。荒这是要逆天吗？炼成了那种无上仙丹，将两个死人救活了，实在不可思议。浩强，帝洛时代的丹方都能真正炼出来，也太过惊世了。许多人都觉得震撼。石浩也让火灵儿服用了古丹逆天，可是最后却没有效果，依旧是黑暗火灵儿，其原本的元神没有回归。虚神界为何破了？石浩询问。界海中的生灵攻击了虚神界，令那里炸开，他们为了放出黑暗天牢中的生物，什么都敢做。你们两人是从界海遁回来的？石浩问道。是，从界海中回归，险些迷失在那里。
天下第二感慨。同时他也愤懑，当年有人破开虚神界，强行带走了那些被镇压的魂魄进入界海。什么人敢毁虚神界？我去会一会他。石昊说道，想要进界海，而今多了两尊仙王，足可以庇护天庭。这样的话，他就能放下心中的一切，踏足界海，进入最深处。他想看到黑暗尽头到底有什么。他想去寻找柳神、小塔，他们早已进界海，至今都没有音信，让他颇为焦急。石昊，准备进界海了。第1962章，荒的强大当日，肯定有仙王勾结，导致虚神界牢笼暴露，强敌来袭。天下第二开口，也就是曾经的鸟爷，这个时候他眸子开合间凶光毕露，杀气腾腾。现在他已经跟石昊还有仙金道人离开仙域。界海波澜壮阔，浩瀚无垠。石昊站在堤坝上，遥望前方，灰蒙蒙，雾气翻腾，一眼望不到尽头。在他的身边跟着天下第二还有黄金光灿灿的道人，这两个老仙王一个庞大无比，一个不足尺许高。石昊不是第一次来了，曾深入界海击杀王者，提着他们的头颅而归。现在他又一次来了，无所畏惧，准备掀起滔天的风浪。天下第二与仙金道人跟着他要一同深入镇杀敌人。简单来说，两个老家伙要复仇，这么多年来险些迷失在界海中，就此陨落。虚神界曾经镇压在牢笼中的那些生灵来头巨大，其中有几尊石人被压在神庙中，被锁链缠绕着，当年被束缚着，都对石昊造成了一定的威胁，因为他们曾是仙域的王。仙王都为石人？石昊站在堤坝上望着界海，神色越发的冷冽。不，哪里有那么多的石人，不过是元神遭遇镇压，实话而已，不然的话虚神界怎么困得住他们？天下第二摇头，他是原始龙族，在堤坝上发出的声音很宏大，带动起大片的浪涛。接着仙金道人也开口，讲述出了一桩隐秘。那几位王曾经在仙域赫赫有名，实力通天，但是他们堕入了黑暗中，被黑暗物质全面侵蚀。当年那是一桩大事件，震惊四方。他们来头巨大，投身黑暗中，跟敌手一同攻伐仙域，造成的破坏不可想象。最后仙域中有巨头出手，将他们全部镇压，锁住元神，镇压在虚神界内，令他们石化难以挣脱。他们的手下数十路神将、战帅等亦被压制，元神被封印在瓦罐中，同时压入虚神界。这就是那批人的来头。因为曾为仙域的王也曾有功绩，不忍将之镇杀，希望有办法将他们唤醒就回来，故此便没有彻底磨灭。竟有这等来历。石昊双目深邃，他开始迈步踏足界海中。天下第二还有仙金道人跟随，他们一同前往，就是要解决这桩因果。也有传言称，这些被镇压的生灵中有人知道起源古器之秘，想从他们身上寻到突破口，故此未杀。天下第二也就是鸟爷这般说道，铜铃大眼中杀气腾腾。界海浪涛汹涌，一朵浪花就是一片残破的世界，承载着亿万载岁月的气息，这里太神秘。石昊他们踏浪而行，等于在贯穿诸天，行走在无数破碎的世界之上，这都是无数个纪元以来曾经出现过的天地。一双猩红的眼睛在远处的黑暗中露出，狰狞而骇人，死死地盯住了这里，仿佛要扑杀过来吞噬他们。又一个迷失了灵魂的生灵。仙金道人感叹，在这界海中也不知道有多少强者早已迷失，只剩下杀戮本能，不再是曾经的自己。吼！天下第二一声大吼，龙吟阵阵，惊得骇浪滔天，界海在剧烈大动荡，那双猩红的眼睛于黑暗中消失了。这些恐怖生灵虽然神志不清了，但是也知道敌手的强弱，出于本能趋吉避凶，就这么的退走了。轰！然而到了最后，还是有生灵忍不住出手了，一只大爪子探来遮拢天穹。砰！天下第二出手无情，抬手间撕裂下那只大爪子，令这里血雨倾盆，一头满身是鳞片的庞大生物嘶吼着逃进界海深处，然而半边身体都在皲裂，都在爆碎。不朽中的佼佼者。界海中有真仙也有不朽者，并非只有王者敢入内，还有其他境界的生灵，不过一般来说下场都会很可悲。数日后，仙金道人凌空而立，遥望前方的海域，静止不动了。他发现了目标，那里有一片岛屿，星罗棋布，在海中很是醒目。那里有一团又一团火光闪耀，璀璨无比，有强者盘坐，那是他们的元神之火，照亮了天地，显然当中有王者。石昊感应到了熟悉的气息，果然是那些生灵曾在虚神界的牢笼中照过面，彼此间交过手。好，天下第二发出龙吟声，震荡天地。到了这个层次，不需要隐瞒，彼此间相隔亿万里都会生出感应，无法摆脱。
对面有两尊生灵倏地睁开了眸子，发出王者光辉，瞳孔内有闪电飞出，犀利而刺目，凝视鸟爷与金币大爷。老匹夫，你们还活着，还敢现身此地？对面两个王者寒声道，在他们的身上带着浓郁的黑暗气息。十号确信这两个生灵就是当年的石像，被镇压在神庙中，气息绝对一样，当年被秩序锁链捆得牢牢的。他们呢？仙金道人喝问。当年可不止两位王者，而是有数尊都被镇压，元神化作石像，而现在只剩下两大强者了。当然他们身边其他等阶的战将倒是不少，虎视眈眈，都曾被封印在瓦罐中，而今皆恢复自由了。谁就胆等，其他人呢？天下第二问道。两尊王者冷漠地笑了，不以为意道，你们这样寻来想灭杀我等，真是太自负了，界海中早已天翻地覆，不是你们想象的界海了。两大生灵主动出手攻击鸟爷与金币大爷。杀！十号出手了，他不想耽搁时间，全力以赴轰杀两大王者。巨头！十一动手，这两个散发着黑暗物质的仙王就惊悚了，全都变色，不得不全力以赴在这里拼死搏杀。走！他们血拼，不惜解体，仙王血飞洒，带着黑暗属性侵蚀十号与鸟爷和金币大爷，逼得他们躲避。两大强者借此逃遁。噗！十号大手一抹，这片区域许多战将被覆盖，化成一团又一团血雾，曾经镇压在瓦罐中的那些生灵都被击毙了。砰！同一时间，他的那只大手穿过黑暗血雨，无惧侵蚀，一把将其中一个生灵的元神捞住，当场镇压。说！十号逼问。这个仙王无惧，依旧冷笑道，这数十万年来界海早已整合，形成一股又一股力量，而等贸然闯入，这是在找死。我看你元神无恙，亘古如一，真的曾被黑暗侵蚀吗？十号冷漠地问道。哈哈，你以为我等因为被黑暗物质侵蚀这才堕入黑暗吗？真是可笑，我们当中有些人本就是黑暗生灵，不过一直栖居在仙域，等不曾发现罢了。哈哈，他大笑着。这些话语让十号、天下第二、仙金道人感觉一阵冰凉，黑暗势力早已渗透进仙域中了。当年所谓的黑暗侵蚀并非真相，有些人本就是黑暗生灵，这可不是什么好消息，极其糟糕。身为黑暗者，仙域的王位何无察觉，探查不出吗？我既然敢说出来就是无惧了，这一世仙域等诸界都要覆灭，归于黑暗，化作永恒之土。黑暗无处不在，黑暗是诸天最后的归宿。这个生灵状若疯狂，在这里嘶吼着，咆哮着。噗！十号将之震杀，结果这元神又一次重组。给我杀！十号大吼，他的头顶上方有一团光，璀璨无比，照亮了黑暗，那里盘坐着一个小人，猛力挥动拳印向前轰杀。噗！璀璨神红照亮界海，划破黑暗，将那黑暗生灵的元神彻底杀死了。举头三尺有神命，这是十号的第六大秘境，这个时候居然发出这种威势，在最短的时间内杀死了一位仙王。小子，你不需要镇压，不用慢慢磨灭，而是直接可以杀仙王了。天下第二吃惊，巨头到了一定层次，早晚都会有这种手段，而我更是天生无惧黑暗。十号说道。到了今日，他的身体六大秘境越发的璀璨，展现出了以往不具备的秘术力量，这是以身为重，潜能不断开启的原因所在。你这手段当真不凡，应该说是这种体系太逆天。两个老头子赞叹。你们想参悟吗？十号问道。他传了一些密语，告知六大秘境的修炼方法，未来大战太残酷，他希望身边的人越强越好。两个老头子动容，仔细参悟后无比震撼，这种体系具有很大的颠覆性，他们露出复杂的神色。两人觉得十号有可能会借此更上一层楼。昔日有几个生灵共创仙古法，险些破开王境，而今十号能真正成功吗？两个老头子心中很希冀。另一个黑暗强者不会真的逃走了吧？仙金道人提醒。走脱不了，十号道。到了他们这个层次，哪怕相隔亿万里，也能感应到这界海虽然大，无穷无尽，但是那个生灵还在他的感知范围内。赤，在十号的头顶上方盘坐在一团光中的小人猛地睁开眼睛，一声长啸，双手结印出现一杆筷子长的矛。赤，他猛力掷出，那是一杆仙矛，由十号身体各大秘境蒸腾出的精粹组合而成，是他一身道行的精华所在。此时他就这么飞出了，无物不破，无坚不摧，超越了时间的禁锢，伴着岁月的力量，还有空间的规则。噗！这杆仙矛后发先至，由十号头顶三尺上方的小人掷出，击穿了那个逃遁的生灵的元神。啊！一声惨叫，那个生灵被定杀。不过
他还没有死透，等十号他们赶去时将他彻底镇杀。这种手段太恐怖了，你不仅是仙域的佼佼者，在这界海中都算得上巨头，足以比肩屠夫等人。仙金道人神色凝重地说道，他没有想到十号这么强大。我想知道界海的各种秘密，你们了解吗？十号开口询问。到了而今，许多事都指引向界海，他想洞悉全部弄得清楚。第1963章，最可怕大动乱的成因。关于界海由何种物质组成就不用我们多说了，你现在身在界海，感触肯定颇深。仙金道人说道，界海由残破世界堆砌而成，同时带着岁月之力，这地方看着像海，但其实很诡异，也很可怕。十号认真聆听，虽然有过各种猜测，但是有些事情还是了解的不够透彻。归根到底，一切罪与乱都在海那一头啊。天下第二感叹，因为一代又一代生灵从古到今都一直在渡海，想要到达那一端，从而引出了各种纷争与大战。这样说也不对，一切罪乱都因人心而起。仙金道人轻叹，这是两个老牌王者，了解有很多秘密，看着起伏的汪洋以及海中不时腾起的恐怖元神之光，他们都有着太多的感触。在界海的尽头有黑暗之地，而越过它则可能会得见终极秘密，故此无数的生灵前仆后继想要渡海。仙域九天等地的生灵，有些人真的很伟大，他们想从源头平定祸乱。在那些强者看来，所有的祸乱都是因黑暗而起，只有到了那终极尽头才能解决最本质的问题。因为他们发现，就是异域都是黑暗造成的。异域中有些不朽之王乃是超级进化者，是被黑暗侵蚀的，才最终走上了最高峰。事实上，仙域的巨头也捕捉过不止一位普通的不朽之王了，仔细研究发现，他们的体内都有黑暗痕迹。可以说，整片异域都是黑暗后裔，有许多线索可以证明，异域祖上都是被黑暗侵蚀过的生灵。除却想平定祸源的伟大生灵外，还有更多的一批人去寻造化，想要变得更强。天下第二神色凝重地说道，而这一部分则为主流，人数实在众多。自古以来，无数个纪元的累积，属于主流的生灵一代又一代的前往，真的很吓人，谁都说不清有多少了。也正是因为如此，才累积了更多的动乱，早晚会引爆。这批生灵是大动乱最可怕的爆发者。仙金道人神色凝重，他道出了一些本质性的东西。在这世间，仙王已经是顶点，再也难以逾越。这个层次的生灵修炼无穷岁月，最大的追求就是破王成帝。但是自古至今，从来没有人成功过。界海，它蕴含了太多的秘密，尤其是尽头，相传跨越黑暗之地后，会见终极秘密，修行有更进一步的可能。一些最古时代的记载，指引向那里，想成帝，或许渡海就是最终的选择。所以，诸王动身了，无惧生死，前仆后继，一代又一代人，从各自的世界中走出，横渡这片可怕的汪洋。在这当中，不仅有仙王，还有不朽之王，更有藏王，来自不同的天地，但他们的目标一样，想成帝。就是异域也不例外，甚至更为动心，因为种种迹象表明，他们的强大，他们的文明传承都起源黑暗。这样一来，他们就更加的积极了，想渡海，去朝拜黑暗圣地，欲破王成帝。当然，到了这个层次，不朽之王都有各自的心思，说是朝圣，不如说就是想成帝，心中没有了敬畏。从本质来说，界海就是成帝之海。自古至今，但凡渡海者，有九成都是为了自身成帝而来，这是主流。九天、仙域、藏地、异域，还有其他不同的文明、不同的族群，这样相遇在一起，自然会引发大碰撞。当积蓄到一定程度后，从而也就有了动乱。这样的动乱一旦扩散，就会蔓延向各界，影响深远，从而爆发绝世血战。那是王者层次的争锋，动辄就会流血飘橹，尸骨亿万，甚至会毁掉一个又一个文明璀璨的世界。界海尽头，那里不时发生各种变故，比如风暴刮起时，向海这一边席卷而来，可以将仙王都给搅碎。一旦发生这种灾难，那么渡海的生灵肯定选择避退，沿着原路逃回，从而这就带来了天大的麻烦，甚至大灾难。试想，无数的强者逃回，那种纷乱不可想象，会发生比以往更为激烈的大碰撞，从而也就有了黑暗大动乱。这种事每隔一段岁月都会发生一次，快的话一个纪元，慢的话几个纪元。而这一次前所未有，界海的尽头，海岸之地刮起了超越以往所有的黑暗物质风暴，将祸乱整片界海。故此也救了史上最恐怖黑暗大动乱即将在这一世爆发之说。因为大风暴开始前有各种征兆，界海中罡风呼啸，海域大动荡，结合以往的经验，诸王早已猜测到了。在过去，有一些极度强大的生灵，
哪怕界海尽头刮起黑暗风暴，可毁灭一般的仙王，他们都可以对抗，蛰伏海中，或者躲避在一些不朽岛屿上，不曾回返。但是这一次不同，许多人都预计这股风暴将会席卷一个纪元，而且越发的狂暴，到头来所有强者都要逃回来。当十号听到这里时，倒吸了一口冷气，他终于明白所谓的史上最黑暗最恐怖的岁月到底有多可怕了。这是一次有史以来最可怕的大碰撞，预言如果成真，各纪元出海的生灵都要逃回的话，注定会发生天大的灾难，他们相遇怎么可能会宁静，无论是在路上还是在他归回后，都注定要大战连天，藏王血，仙王血，不朽王血，染红诸天万域，那种场面，那一结果，光是想一想就会让人不寒而栗。无数个纪元的积累，史上所有最强者的碰撞，那当真是让诸王都要站立，令世人胆寒。不要说是其他人，就是十号自己，想到那最糟糕的年代将到来，甚至马上出现了，他也感觉脊背发凉。明知道可以绞杀仙王的黑暗风暴要刮起了，海域深处的生灵为何不提前回来？十号问道。因为有些生灵接近岸边，遥望到了尽头，很想登岸进入终极之地。鸟爷说道。金币大爷也是一声叹息道，走到了那一步，谁愿放弃，眼看就要成功，不到最后关头，他们是不会撤离的。一般的黑暗风暴他们会硬抗，除非灭顶之灾来临，他们才会最终放弃。这很可怕，最强大的生灵还没有动身回返呢，一旦他们出现，那后果不堪预料，会非常的残酷。鸟爷神色凝重，那绝对是最可怕的大动乱。十号凛然，这可以理解，活得最久远，实力最强大，已经接近成功的一批王者，他们一旦反身，所搅动起的风浪一定会超乎想象。与其说是黑暗之祸，不如说是成地之祸。十号暗叹，那种生灵绝对是巨头，当中有接近成地者了，他们若是发狂，诸天都承受不住。十号原以为黑暗大动乱已经开始了，毕竟在他被困轮回印的数十万年内，仙域、九天等遭遇了数次侵袭，大战连天。现在看来，那才是序幕而已，才开始，真正的大风暴，真正的生死关头还在后面。那一天不会久远，或许明日就爆发。这些生灵因为远离自己所在的世界，许多人性情大变样，早已不是原来的自己。鸟爷说道。因为过于发生过类似的事，值得警惕。有些生灵为了成地，在界海中拼杀，苦度很多年，性格扭曲了。有的生灵则是被黑暗物质侵蚀了，早已不是曾经的自己。还有的生灵观念早已改变，无所谓仙域、异域等，比如昔日的仙王，回归后他为了自己成地夺取造化，很有可能也会在仙域大开杀戒。现如今正如早先十号所杀的那个黑暗生灵所说，界海完全不同了。有一些古老的生灵开始结盟，在返回的路上联合了起来，有可能会血洗一些古地，一些最大的道统。就算是不朽之王跟仙王走在一起，也不算稀奇。十号默然，情况太严峻，他甚至怀疑诸界是否还能够保存下来，一个又一个纪元的积淀，根本说不清有多少王级强者。一定会有帝洛时代的老怪物活着回来，如果真有的话，那肯定麻烦大了。鸟爷和金币大爷说道，提及这些事，他们都一阵头大。这么多年以来，难道就没有一个生灵曾经登岸，进入那终极之地吗？十号问道。应该有，但是不见成地者出现。有人看到帝洛时代的老怪物的尸体在岸上，虽然隔着亿万里，但还是见到了。哪怕登岸，也不见得能平安踏足最后之地，想成地，太艰难。两个老头子摇头，自古至今就没有成地者真正出现过，但是诸王还是前仆后继。或许堤坝上那一行浅浅的脚印疑似证明了什么，但也不见得就是成地者所留，但他着实鼓舞了许多王者渡海。鸟爷叹息，想要渡海到底需要多长时间？十号问道。这海很特别，也很古怪，且也因人而异，有的强者苦渡了几个纪元也才行到半途而已，而有的生灵数十万年就已经快到终点。当然相对来说，剔除海中的古怪因素，越强大的生灵所用的时间越短。两个老头子告知，史上最强最可怕的黑暗大动乱，我等你到来。十号说道，既然无法改变，那就只能迎击了。或许他也可以更激进，主动入海，不断深入进去。第1964章鹤无双。十号，天下第二，仙金道人一路同行，继续向海中进发。以他们的道行来说，那种速度就不用说了。但是这界海太特殊，黑色浪花起伏，一朵浪花一片残茧。古今多少界破灭，死去了太多的生灵，有许多小世界虽然无法和仙域、异域比，但也很壮阔了。而今成了什么？仙金道人感叹，低着头看着脚下的海浪。自帝洛开始，
不知道有多少界称为过去，不复存在。前方光泽点点，在水面上浮现金光，如同朝霞升起，带着灿烂。这很怪异，这个地方乃是界海，死亡与沉寂是永恒的主题，怎么出现这种东西了？快避开！天下第二提醒。烟霞阵阵，那是精气，是灵粹，带着先王的印记，还有一些血腥味，有先王陨落。十号惊疑，他跟天下第二仙金道人一起横移，急速躲避。他们看到了阵阵涟漪，那是大道符号，带着乌光，还有血色蔓延，看来席卷界海。那是一股风暴，黑暗飓风呼啸而过，毁灭万物。十号确信，这所谓的风乃是大道符号，威能强绝无匹，像是很多仙王同时出手，有几人可以阻挡？这就黑暗风暴，不过只是其中的一股而已，它可以绞杀仙王。天下第二说道。十号蹙眉，这所谓黑暗风暴其实是一种规则，是一种大道秩序，连很多仙王都对抗不了。界海中这种黑色的风暴不时浮现，有的是这一纪元的，有的是几个纪元前从对岸刮来的风。仙金道人说道，这种风暴是不灭的，在界海中游荡。当然所谓的风更应该称之为规则，可杀仙王的大道秩序。我很想知道这种规则，这种风暴是如何形成的。十号双目幽邃，那种力量太强，仙王都承受不住，这证明了有超越王境的力量吗？想到这里，他的真身动了。小子，你在做什么？还不快回来！天下第二叫道。因为十号居然冲向黑色风暴，他在以肉身对抗，用法力阻挡，直面那可怕的符文动荡。噗！最后十号咳血，他的身上有伤痕累累，他自那风中穿过，任密密麻麻的涟漪、道符等展在身上。鸟爷、金币大爷倒吸冷气，露出吃惊的神色，荒居然真的硬抗了过来，并未陨落，只是负了一些伤。你果然走到了这一步，可以跟界海中的无上巨头比肩了。天下第二叹道。在界海中敢这么硬抗的人绝对来头甚大，赫赫有名，比如来自藏地的无上强者，比如临近界海对岸的生灵。我只是在试验那风暴究竟有多强，那大道规则是否超越了王境。十号说道，以身涉险，只为求证。数日后，鸟爷、金币大爷驻足，告诫十号最好也不要前进了。前方迷雾漫天，界海寂静，死气沉沉，有一种怪异的气息从那里向外弥漫开来。不能前行了，再继续走的话就该迷失了。仙金道人说道。这片海只有边缘还在安全，真正涉足后便容易迷失，那是方位上的，也是心灵上的，会发生危机。你们回去吧，替我保护那些人。十号说道，他准备独自探海。鸟爷与金币大爷知道他所说的那些人是谁，包括了天庭在内的所有与他有关的故人。年轻人，不要莽撞，一旦踏足这里，日后真的很难回归，你寻不到道路，会花费你海量的时间。天下第二劝阻，他神色郑重。十号摇头，他怎么甘心这么回去，对于界海他想了解的更多，知道的越发透彻。最终十号独自上路了，闯入界海教深处，鸟爷与金币大爷返回了。咦，还真是古怪，十号自语。当他闯进足够远处时，他在海面上，再回首时一片混沌，无比荒凉，根本不知道路在何方。他朝回走去，可是却意外发现天旋地转，整片时空都仿佛被人颠倒了，乾坤不一样了，界海化成了囚笼。回去的路还真是麻烦，如果没有人接引，自己这样寻觅的确要花费海量的时间。十号说道。倒也不是完全没有办法，而是要推演，耗去大量的心神，还要以法力加持。而今他终于明白了一些事，当年他站在堤坝上，已经看到海域尽头有生灵踏海，可却始终难以登岸。不是不想快速回归，而是界海内容易迷失，一旦踏足，不是你想回来就能回来。按照天下第二所说，有的仙王自从踏足界海深处，压根就回不来了，被困在了里面。轰！突然水下一头古兽浮现，脊背上都的骨刺漆黑如墨，倒冲向天，它狰狞无比，像是身负乌灵的巨大蜥蜴，张开血盆大口，就向着十号咬去。他的眼睛是猩红色，早已迷失了。可悲，我送去你解脱吧。十号道。他弹指间，这头比星辰还要大的古兽就那么的解体了，被打得爆碎，化成一团血雾，融入界海中。这是一头真仙级的生灵，实力很强，但是跟仙王比还有颇大的距离。界海中不仅有仙王，也有真仙，前者想要破开王境，踏出一片崭新的天地，而后者则只是想成王。不同的境界立下的宏图也不一样。可惜他迷失了，界海中有黑暗物质，更有其他危机侵蚀了他的心神，早已不是原来的他自己。十号继续向界海深处前行，一步一幻灭，
非常快，他的脚下一朵又一朵浪花，一个又一个昔日的残戒就这么倒退远去。轰！途中，一个披头散发的怪人嘶吼着，身上带着黑暗雾霭，对十号发起猛攻，突然袭杀他。这是一个赤发道人，实力强绝，可不是真仙，而是一位真正的仙王。很可惜，他也迷失了，身上散发着黑暗物质的气息。杀！十号轻斥，没有保留，全力以赴，最终将这个生灵震杀。还有两个生灵很冷漠，在数十万里外冷冽地看着，没有参与，也不想涉足当中。他们是仙王，早已结盟，并未迷失，意识很清醒。轰！十号一走就是大半年，他真的有些慨叹，这片还太大了，难怪说许一走就数十上百万年，还有很多人走了几个纪元。在这期间，他看到了一些生灵在战斗，仙王级的血拼在解决彼此间的恩怨，杀到鬼哭神嚎，天崩地裂。还好这里是界海，有太广阔的天地任他们激战。海中也有造化，十号看到有仙王作画遗留下的经文篇章等，值得参考。难怪连真仙都有人拼死也要入海，这里果然有大造化，若有所获，受益终生。十号在游荡，并不一定非要赶到对面的岸上，因为时间不允许，等他赶过去时，黑色风暴肯定已经爆发了。那个时候仙王陨落，天地撕裂，在境界海深处就是在找死。这一日他看到了金光璀璨，烟霞气弥漫，难道又有仙王死去了？十号狐疑，每当黑色风暴席卷而过时，一个不注意就会有仙王陨落，死相很惨。而且月相里进发，小谷的黑色风暴越多，有时候令仙王都疲于应付，需要不断的去躲避才行。因为这黑色的风暴是秩序涟漪所化，始终不灭，经过一个纪元又一个纪元的积累，从对岸席卷而来，停滞在了这片海域中。越向里走，这种风暴越多，也意味着越发的危险。但是这一次并非有仙王陨落，那是一座岛屿，是它在发光，在上面有一个生灵盘坐，在蜕变。轰隆！无穷的生之气息喷薄，有一个生灵涅槃正式成功破关而出。界海中有危机，也有大造化。可以看到，在那个生灵的涅槃之地，有几具仙王尸骸，精气等被炼化了的干净。那个生灵寻到这些仙王尸，以他们为炉火，淬炼自身，视作真金，终于是完成了一次惊人的大蜕变。毫无疑问，这个生灵很强，以仙王遗骸为柴，焚烧精气，熬炼真我，他在借此成就自己。有点眼熟。十号怀疑，他见过这个人。那是一个男子，很年轻，一头金色的长发披散在到腰际，说不出的俊美出尘，背负一对金色的羽翼，他超凡脱俗，带着一种飘渺的气质。这是一位不朽之王，可是却比仙王还要神圣。下一刻，十号知道他是谁了，虽然过去了数十万年，但依旧记起了，一口道出他的名字，道贺无双。他想起当年争夺不灭金时，在那片奇异之地遭遇贺无双，曾大战到身残，双方同几乎归于尽。十号跟贺无双分别得到不灭金，此后的际遇就不相同了。那一役很富有传奇色彩，因为两人相隔一个纪元，踏足在那片奇异之地，才产生了诡异的交集。杀！贺无双倒也果断，直接出手，肤色金光流淌，满头发丝都飘舞了起来，跟十号死磕，决战到底。因为他也认出了对方，那是布氏大敌，当除去。贺无双早已成王，这数十万年来一直在界海磨砺，巩固自己的道行，积淀自己的修为，比以前强太多了。他的满头金色长发都在飘舞，捏剑诀时，十万剑气轰鸣，如同雷暴一般。贺无双上来就猛攻，同时他的拳头发出刺目的金光，如同黄金铸成，无比的璀璨，轰向十号的头颅，狠辣而无情。砰！十号的手掌轻猛力一拂，就震得贺无双的手掌血液长流。贺无双很强，一个纪元而已，便成为了不朽之王，而且还很自信，但是眼下他吃亏了。吃吃吃！大道符号绽放。晃！贺无双喝道，身体浮现出密密麻麻的金色符号，他的不灭体在发光，他的王者传承在激活，他动用全力跟十号大战。十号怎会惧怕，他拥有完整的不灭金，而对方缺了一部分。噗！当他们再次相遇时，十号一掌就震得贺无双大口咳血，那条手臂险些炸开。还好贺无双一向谨慎，不灭的躯体遭遇重创时，他竭尽所能施展一身的道行在这里厮杀，可惜这是徒劳的。而今十号俨然就是仙王中巨头，俯瞰在上，而今跟他战斗的话没有什么悬念。噗！十号一只大手探下，无物不破，哪管你法力惊世，他一击就可以破开。贺无双满身是血，遭受了出道以来的所有重创。当十号大手合拢时，贺无双长笑，
身体化作一道流光冲上云霄，想要遁走，可是已经晚了。贺无双被那闭合的大手覆盖在下方，被盯上了，一根又一根手指闭合将贺无双攥在里面。而后十号猛然发力，贺无双体表满是金色符号，附近有些地方更是炸开了。第1965章炼仙壶的主人贺无双面容俊美，让许多女子都黯然失色。金色的长发，深邃的眸子，他风神如玉，浑身金光璀璨，如沐浴朝霞一般。可现在他却阴结了，浑身都是裂痕，血迹斑驳，身体在瓦解，在炸开。啊，他仰天大吼，满头的黄金长发披散着，而后舞动了起来，眼中写满了不甘。他是不朽之王，超越许多地族嫡系，成为这一纪元的佼佼者，可是到头来却要死在界海中了。尤其是这个敌人还是曾经的对手，仅仅拉开了这么大的距离，他已然不敌。我真的不甘啊。贺无双嘶吼，绝美的面孔上写满了疯狂，有一股妖邪的气质。他焚烧自身，释放体内最强潜能，想要逆转这一切，改变结局命运。但这一切都是徒劳的。十号面无表情，大手合拢的刹那，贺无双的肉身在血光中寸寸碎裂，不朽王骨在炸开。新年，你我第一次争锋时，我仅在残缺天地中修炼有成，大战过后，我曾在异域完整法则下重塑真身。十号淡漠地说道，到了而今，贺无双早已不被他视为对手，连赤王都杀了，何况是一个新晋的不朽之王。当年他在残缺天地中修炼都可以跟贺无双拼个两败俱伤，后来完善大道根基，谁与相抗？再说他所修炼的不灭金是完整法，而贺无双不过修了残缺法，他而今更是创出新体系，开辟新天地。这样如果还不能镇杀贺无双，要跟他血拼，那才不正常。贺无双容貌完美无瑕，是一个绝世美男子，但是十号对他却没有一点怜悯，更无好感。此人手段残忍，天角蚁的几个姐姐与兄长都是被此人残杀的，事后更是将天角蚁的姐姐等人为了他的坐骑。手段之残忍，令人发指。当年天角蚁跟十号一同去寻不灭金，见到贺无双后，听到他冷酷地讲述当年的血腥与残暴，险些疯掉。十号知道那是天角蚁永远的痛。噗，贺无双哪怕再愤怒也不行，他咆哮着挣扎着，但依旧被十号一把攥成了一团血雾，喋血界海。轰，在那血肉中，在那不朽王骨间，有元神冲起，快速重组。我是不灭的。贺无双赤红着眼睛，虽然被人毁掉肉身，但他相信不朽之王元神永恒不灭，荒想要彻底镇杀他也不是那么容易。在我面前谈不灭，你还不够看。十号说道，大手再次覆盖了贺无双。他的手碾压，嗤的一声将贺无双的元神撕裂，而后六大秘境一同发光，炼化其元神。不，贺无双悚然，他感觉到了毁灭的危机，元神在变弱，被消掉了不朽之光，他真的要陨落了。但是到了最后一步，十号又是一探，他收手了，将贺无双封印在那口池子中，当中有赤王、敖胜等。他知道天角蚁心中有一根刺，那是一股难以磨灭的执念，想跟贺无双决战，亲手杀死他。十号留下贺无双的元神要带回去，让天角蚁了结。随后的几年，十号横渡界海，他看到了太多战斗，有的先王迷失了，被黑暗侵蚀，有的强者很清醒，目光冷冽，到了这个层次都有种大道无情的气韵，再次回归这种人物极度危险。十号轻轻一叹，他想了想，没有再深入下去，踏上了归程，因为真要走到海的那一边，耗费时间太惊人，到了这里后所遇到的黑暗风暴就有很多重了，越向里走越危险。这些风暴是大道符号，如同涟漪一般纠缠在一起，他们不会磨灭，只会在无边界海中浩荡，故此时间越久，黑暗规则形成的风暴越多，界海也就越危险。当回归时，十号着实发费了一番苦功，不断推演寻找归路，不然的话很容易迷失在这界海中，不能以常理度之。轰，当临近界海边缘踏上归程后，突然间天地暴动了，界海沸腾，大道爆鸣，远方有一座庞大的山体压来，恐怖无边，带着渗人的气息，让人机体都要炸开了。别说真仙，就是一般的仙王都要惊悚。强大如十号也在第一时间凛然，他横移躯体躲避了出去，没有硬汉。所谓的山体是一个湖，透发着不朽之气，从那天穹上镇压而下，想要他绝杀在此地。炼仙湖居然是这桩无上秘宝，它有着天大的来头，是异域最强兵器之一，更为可怕的是它的主人号称禁忌存在。炼仙湖的主人活得岁月悠远，相传他一直沉睡在湖中，而今此湖竟然现了，且有一个生灵的气息在弥漫，恐怖无边，带着滔天的杀意，
要镇杀石昊，为你弟子报仇来了吗？石昊冷漠地问道。枪！他抽出了一件兵器，正是大罗剑胎。自从他成为仙王后，还是第一次动用这口剑胎。无双，神魂何在？炼仙湖的后方传来一道苍老的声音，接着人影一闪，一位绝世强者现身。他瘦小枯干，并不是多么高大，一头银色的长发披散着根根亮的刺目，瞳孔特别，居然是银色的十字。昆帝，异域自古至今以来最强者之一，除却进入界海的生灵外，他几乎可以算是当今异域第一人了。从他的名字就可以看出他何等的自负。昆帝，此地虽彼地，但终究有些相像，这是他的气魄。他想成帝，这么多年来，他除却在炼仙湖中沉睡，便一直在研究起源古器，可以说异域屠戮九天十地，他就是最大的号令者之一。因为他想找到那枚种子，开启起源古器。其他古老年代的王看不到希望，纷纷动身进入了界海，他却一直稳如泰山，就守在异域中，有超乎寻常的定力。上一次石昊杀进异域，炼仙湖被人请出事轰杀石昊，可是昆帝却没有复苏，不曾觉醒。而今贺无双陨落，却一下子惊醒了他。这是他的关门弟子，最是宠溺，成为不朽之王后，更是成全了他们师徒的一段佳话，怎能坐视不理？但是界海太大了，他一时间也难以找到。昆帝在贺无双身上留下过印记，可在贺无双死去的刹那就被石昊给抹出了个干净，因为到了这个层次，那种手脚怎瞒得过他？所以昆帝数年前就来了，守在界海边缘的堤坝上。这一战毫无悬念的爆发了。轰！金石大战，震动各域，界海岸边有一些强大的生灵登岸，看到这一幕后也都不禁悚然。这两人太强了，一时间打得界海浪涛击天，大道符文交织，贯穿古今，一道时间长河浮现两人间。这是一场绝世大战啊！石昊杀到狂暴，这是成为仙王以来激烈的一战。他们从海中打到了堤坝上，又从堤坝打到了雷电深渊。这一路上山崩海啸，星辰崩开。慌，不想死的话放我弟子出来。昆帝喝道。老匹夫，异域最大刽子手早就想去斩你了，今日你送上门来了，我要用你血迹历代前嫌。石昊也在大吼，他杀红了眼睛，跟昆帝大对决难解难分。两人交手上千回合，打到天崩地裂，时光都仿佛倒流了，最终他们又杀入了界海内。石昊满身是血，有敌人的也有他自己。昆帝同样如此，银色瞳孔化成十字，不断劈出十字大裂斩，将界海都要劈开了，造成了恐怖无边的景象。岸边星骸太多，都是他们的战斗余波从域外震落下来的。石昊公参造化后还是第一次遇上这种苦战，一时间让堤坝与界海中各方生灵都震撼莫名。噗！炼仙壶飞下，砸在石昊的肩头上，令那里血花溅起，他一个踉跄，若非修炼有不灭金，换作其他仙王半边身子都要炸开了。其主人催动的炼仙壶跟他自身发威时相比，威力也不知道大了多少倍。这口壶恐怖的邪性。收！昆帝轻斥，炼仙壶发光，壶嘴那里阴晕弥漫，居然开始掠夺石昊洒落的精血，要炼化个干净。石昊一声冷哼，所有精血倒流，并且他挥动剑胎，扫出亿万缕剑芒，向着壶嘴那里刺去，堵住此至宝。你知道吗？自帝洛时代开始，这口剑胎历代的主人都横死了，没有一个能善终，你注定也要凄惨应劫。昆帝冷漠地说道。旧俗总是被打破的。石昊回应，事实上他倒也想听一听关于这口剑胎的旧事。轰！两人大碰撞，石昊咳血，那炼仙壶很诡异，突破空间，像是在逆转时光般到了他的近前，砸在他的胸口。他再次负伤，吐出血迹。不过石昊也是张扬的，霸道的，第一时间反击，迅如鬼魅，纠缠着炼仙壶而进，轰的一声跟昆帝接连碰撞，最后险些将其手臂折断，一记拳印轰在对方的肩头上，令那里他陷了下去，骨头断裂。两者都踉跄倒退。他是昆帝，这么多个纪元以来越发的恐怖了，不算界海内的生灵，他隐约间为异域第一人，这个年轻人又是谁？居然可以跟昆帝争雄。海中有生灵登岸，见到这一战无比震撼。区区一口剑胎，不过是边角料炼制的兵器而已，也敢跟我的炼仙壶争锋？昆帝喝道。他再次催动兵器，祭出宝壶，向着石昊震杀。他的这件兵器真的太强大了，经他催动后足以可以直接震杀世间诸敌。边角料？石昊冷冽的笑，露出满嘴雪白的牙齿，他不介意向仇敌询问。帝洛时代那个疑似成帝但却可能不是帝者的生灵终究沉落了，留下他的剑胎，带着伤体踏着堤坝，留下一双淡淡脚印，就此消失。随后的纪元里，但凡得到这口剑的人都惨死，
没有一个能活到最后，哪怕仙域体系开创者也不例外。昆帝竟说出这么一番话来。哦，这口剑胎是边角料，那主料用来练什么了？石昊默然问道。棺椁。昆帝答道，只有这么两个字。三世同棺？不是。昆帝没有多说，非常简洁。但是石昊却想到了太多，他曾注意到过，当大罗剑胎极致璀璨时，上半截是飞仙光羽，浮现成仙图。而在剑胎下半截则是流血飘露，大坟无数，有个生灵在如血的夕阳中坐在一口古棺上。周围坟地无数，血水如洪流淹没那些大坟。杀！昆帝大喝。他动用绝杀，想救出弟子，准备轰杀石昊。那炼仙壶越发的璀璨了，壶嘴发光，要将石昊吸进去。斩！石昊喝吼，大罗剑胎极尽璀璨，有人飞仙，有生灵坐在棺椁上，血与飞仙光羽交织，那景象太诡异。当！激烈的大碰撞，恐怖的厮杀，两人间不断有鲜血溅开，那是他们的无上精血。噗！炼仙壶收不进去石昊，自己却飞来了，快到不可思议，壶嘴如锋锐的利剑刺入石昊的血肉中。轰！但是石昊的拳印也发挥出神威了，他承受了这一击，而拳印则砸在了昆帝的身上。噗！昆帝大口咳血，胸口炸开了，当世中有哪个仙王的肉身会强于石昊？毕竟被十道轮回印锁着，还曾修炼了不灭经。同一时间，石昊祭出的剑胎也扑的一声斩落下昆帝一条手臂。老匹夫，异域最大的刽子手，你那命来。石昊的精血飞出一串，他快速震开了炼仙壶，向着昆帝轰杀而去。噗！最后两者都大口咳血，昆帝转身就走，没入异域。杀！石昊追击，他披头散发，浑身是血，就这么提着剑胎再一次杀进了异域。第1966章纵横异域，昆帝在前走，石昊在后追，大战惊天。两者间仙王光束沸腾，不朽气息汹涌，精血划过天地时，直接让日月星辰等寂灭，战斗太恐怖。那是一座城，为异域的门户之一，昆帝径直闯入，石昊追杀，跟进异域中，城中有生灵阻击，但不为王怎能挡住。噗噗噗，但凡攻击石昊的生灵莫不粉身碎骨，被仙王气机碾压，化作一团又一团血雾，根本不是一个数量级的。昆帝，你那命来。石昊杀红了眼睛，披散着透发，身上淌落下血迹。砰！他快如闪电，一步落下便是一片星空，倒退而去。他捏拳印向前砸去，直取昆帝的后脑，想灭其元神。到了他们这个层次，唯有攻击元神最有效，真想彻底磨灭的话，那就要斩其神。沿途天穹上诸多星斗落下，被石昊的袍袖斩动间就给震落了，景象骇人。好！昆帝大吼，转过身来，一手捏法印，另一只手持着炼仙壶，就向石昊轰杀而去。顿时这片地方光雨无数，烟霞滔天，那是不朽之王的法力还有他的精血极尽绽放，威能强绝。石昊被震得倒退，嘴角淌出一缕血，这种程度的战斗，强如他修成不灭经也还是负伤了。可以想象，如果是其他仙王来此，肉身一定早已被轰杀的撕裂了，那昆帝手持炼仙壶有无敌之势。噗！昆帝也不好受，一条手臂扭曲，被石昊的拳印砸断，血肉模糊，白骨茶都露出来了。此外他的胸口那里前后透亮，被石昊另一只手所捏剑诀刺穿，其心脏处赤红光泽流淌。杀！他们激烈厮杀，血液洒落，一颗又一颗大星永久暗淡，从世间消失。但凡被不朽王血或者仙王血洒落，注定会瓦解，事实上这片星域都不成样子了。统治这片宇宙的不朽之王被惊动，怒吼一声杀出来。昆帝前辈，我来助你。洞悉是怎样的情况后，这位不朽之王直接扑杀。从他称呼也可以看出，昆帝在异域有极高的身份，一般来说同为不朽之王可以道有称呼，而他却依旧称之为前辈。嗡！大罗剑胎抖动，发出刺目地光，伴着光雨，有人飞仙，还有人坐在棺椁上，血海漫过的大坟烟红一片，灵元呈现。轰！那名不朽之王复创，被石昊这绝世一剑轰得吐血倒退，这让他倍感惊悚，荒到底有多强他猜测不出。此时石昊的注意力全在昆帝身上，之所以发出这样一击，也是主攻向炼仙壶的主人，两者再次死战。轰！这一次炼仙壶放大了，如同古来第一山，就这么震落而下，压得人要窒息。强大如石昊神体也在摇动，步履踉跄，他变慢了，像是背负着漫天星斗，整片宇宙独自前行。他承受了太重的威压。杀！不过
他也在大喝，施展自己的神通，六大秘境同时发光，凝聚在一起，形成他自己的无上秘术。一刹那，他背后像是有鲲鹏翼浮现，又有真皇涅槃火汹涌，他沐浴亿万缕光辉，挣脱而出。轰隆一声，十号一拳震开了炼仙壶，将他打得撞破这片星空，飞出这片宇宙地带。砰！鲲帝的掌到了，很准，无情而冷酷。他的银色瞳孔化作十字，撕裂开虚空，右掌如刀般剖开十号腰腹。他想将十号腰斩，有效的瓦解，降低他的战力。嗡！十号肉身上符号闪耀，那是不灭的大道规则，他的肉身坚韧，强劲的吓人。虽然破开了一道血口子，鲜血汩汩，但是肉身发出了万丈光芒，极致璀璨，阻挡着掌印的破坏力。十号的肉身在愈合，强劲的惊人，鲲帝被震退了出去，这是不灭的自然体现。同一时间，十号的拳印无与伦比，轰穿了鲲帝的胸膛，让那里前后透亮，一颗银红色的心脏都被撕裂了。嗡！同一时间，大罗剑胎飞出，若一挂惊天长虹，就那么割裂宇宙，威能绝世。鲲帝一声闷哼，伴着血水洒落，他手捂脖子，急速倒退而去，瞳孔收缩，脸上带着无比冷冽之色。他的头颅险些落下，大罗剑胎这一击太快了，无物不破。剑胎被十号头上那团仙光中的小人祭炼，催动着斩魔杀仙，摧枯万灵。头颅险些落下，像是对鲲帝触动颇深，这么亿万载岁月以来，有几人可以这样伤他，令他银色瞳孔寒冷。史上最大的刽子手，给我死来！十号大吼，攻势更猛了，周围尽是仙王光束，撕裂这片宇宙，要在这里大开杀戒，轰杀掉鲲帝。他想到了九天十地，就是因为异域的铁蹄，死了多少生灵，那么多无辜的人化作血与骨，有很多人为此抗争，留下一段又一段让人心伤缅怀的故事。帝官，那些老辈人物，那些不畏死的大统领，前仆后继，血洒边荒。原始帝城焚烧着，坠落下来，边荒七王的后代几近死绝。而今连帝官都不在了，被人推平，九天十地都残缺了，被人毁得不成样子。轰！激烈的大战波及得太广，旁边那个不朽之王骇然发现，哪怕他出手帮助鲲帝，力所不逮。噗！鲲帝染血，这一次险些被腰斩，他转身就走，下定决心不再恋战，不跟十号血拼了。这样的战斗怎能瞒过其他强者？一尊又一尊不朽之王复苏，从沉眠中觉醒，朝这里望来，有一些出手了。但是十号似乎发狂了，并没有放弃，依旧在追杀鲲帝，要灭这个老牌强者。这一刻，异域诸雄真的惊住了，鲲帝是谁？而金隐约间为此界第一高手，居然败在了荒的手中。小辈，欺人太甚，你真以为今日能斩我魂魄吗？鲲帝呵斥，他的速度极快，逃回此界最深处。沿途路过一片又一片宇宙，属于其他不朽之王的疆土。十号满头发丝倒飞，如同烈焰般发出金光，满身都是赤霞，通体都像是黄金铸成，威猛的惊人。他的法体此时无坚不摧，就这么横冲直撞，击穿沿途上的一座又一座不朽之王的法阵。他法体坚固，神勇无敌。赤！终于鲲帝不逃走了，降落在一块坚固不灭的大地上。他霍地转身，回过头来看着十号。这是一块漂浮在宇宙中的古地，坚固不朽。地方很大，在前方那里有一座神庙，发出淡金色光泽，神圣无比，伴着光雨，令这里显得异常祥和。他仿佛可以化解世间纷争，磨灭诸天杀意。在这里，宁静祥和，神圣而妖异，有一种让人说不出的感觉。异域为了寻找那枚种子，不惜要毁掉九天十地，屠灭万灵，哪一个不朽之王不是双手沾满血腥？可是在这里居然有这种安谧之地，圣洁无瑕，令人欲放下一切，斩尽杀意。不过十号是谁？而今为仙王中的巨头，难逢敌手。他短暂出神后，很快就冷漠了下来，彻底恢复了外物难夺心智。鲲帝面色阴寒道，你的死期到了，上一次闯入我界也就罢了，今日还敢跟进来，你死无葬身之地。老匹夫，以你的身份来说，怎会轻易逃亡，也曾纵横古今，难逢抗手。今日我跟来，就是想看一看你能有什么手段。十号平静地说道。年轻人，好大的口气，好壮的胆子，敢只身这么进来。你也算是一个狠人。鲲帝说道。四野浮现数道身影，不止一位不朽之王出现。追到这里，一个个都神色冷酷，要合力灭杀荒。不过十号没有看他们，而是盯着那座神庙，他觉得一切古怪都在那里，有危机。胆子倒不小，一位不朽之王喝道。此界没你们自己想象的那么强，并非高高在上，当年柳神也曾杀进杀出，算得了什么？十号嗤笑，
他的确有底气，在界海磨砺了几年，见到生死种种，看到先王挣扎，他参悟颇深，更加强大了。杀进异域的确有危机，但是他自信，要想逃走的话可以做到。他杀进来就是想立威，要再摘不朽之王的头颅。那株柳树之所以能放死，是因为他没有遇到老夫。昆帝寒声说道，今日我遇上你又如何，你不是一路逃回来了吗？石昊大笑。昆帝脸色铁青，他并非真的想逃，有意将对方引到这里，想加以绝杀。不过现在看来，好像他还真是一路大逃亡。昆帝前辈要灭你真魂，故意为之，莫要张狂。一位不朽之王喝道。远处虚空裂开，一杆金色的长枪长达亿万里刺了下来，安澜到了，要杀石昊。此外鱼陀也出手，隔着一片星空就发动了威势，向这里杀来。王者陆续赶到。你们都小心退后。昆帝说道，他没有让人围攻，事实上其他人也很默契，短暂出手就克制了。他们分散开来，将石昊围在当中。此时已经有九名不朽之王赶到。昆帝没有再等，他退到了那座金色神庙的一侧，开始吟诵一段古老的咒语，其他不朽之王都变色，再次后退。轰！一股恐怖的力量爆发，滔天的魔影突兀地从神庙中冲起，巨大无边，矗立在这块大陆上，挤压满了宇宙。石昊冷眼观察，他在防备，倒要看一看昆帝究竟有什么手段。此时他的面色变了，曾见过这种庞大的黑影？昔日赤王屹立在时间长河上游，俯瞰万古，想要对之动手，最后引出白衣女子跟他大战。在那期间，赤王法身复创，竟召唤出某种恐怖的黑影抗击白衣女子。石昊确信就是眼前这庞大无边的生灵。第1967章异域起源古器，黑影再现，这一次可不像上次那么虚诞，而是无比凝实。昆帝敢这么做，将石昊引到这里，自然有些把握，要借此磨灭他，显而易见这是一场大杀局。好！低沉的咆哮声震动了异域，响彻了一片又一片宇宙，让万灵都站立，忍不住瑟瑟发抖，各族生灵忍不住跪伏下来。这是什么？石昊诧异，感觉到了极度危险，这个庞大的黑影威猛而慑人，顶天立地，要挤破宇宙般。小贝，英杰去吧。昆帝喝道，依旧在吟诵咒语进行召唤，令这头强横无匹的生灵睁开了眸子，犀利无比，摄人心魄。轰！而后这头生灵便直接出手了，向着石昊抓去，大手裂空，粉碎一起阻挡，那种力量霸道到极致。石昊出击，手中的剑胎发挥出巨大威能，一下子暴涨长达亿万里，简直要截断这片大宇宙。当！他发出铿锵之音，锋锐无比，劈在那只大爪子上，火星四溅，大道符号如同潮水般澎湃，而后又在这里炸开。石昊虎口微麻，他倒退了几步，重新审视这头黑影，这是某种生灵吗？太强大了。如今以他的修为来说，先王中无敌，可以纵横异域，一般的生灵怎能阻挡的步伐，就是昆帝都拦不住他。但是他现在神色凝重，这头生灵非常强，需要他严阵以待。杀！石昊大吼，他狂猛出击，竟无所畏惧，手中剑胎发出刺目地光，向前斩去，如同一尊盖世帝者复活，要扫灭一切敌。他毫无保留，因为预感到了危机。轰隆隆，这个地方剧烈抖动，天地破损，一剑截断宇宙，毁灭不知道多少星体。石昊跟这条黑影激烈搏杀，虽然敌手强大，但是他却也长出了一口气，对方还是在先王领域中并没有太出格。一段咒语再次响起，昆帝施法继续召唤黑影。果然那金色的神庙中响起莫名的声音，接着又一道黑影浮现，巨大无边，矗立宇宙中。第二道，这让石昊变色，那金色古庙中到底有什么？轰隆！第二道黑影咆哮着，低吼着，散发出的威压让各族的顶级生灵都站立。随后他一下子冲了过来，不是杀向石昊，而是跟第一道黑影融合在一起，化作一体。轰隆隆！昆帝接连召唤，面色虔诚，以咒语呼唤黑影出世，前后加起来总共有八道，全部出世融合在一起。事实上他还想召唤出第九道来，可惜那一道才现身就又散开了，没入金色神庙中，未能成功。八道黑影融合后威势更盛了，拳风呼啸，粉碎乾坤。就是石昊都面色凝重，他无比的谨慎，竭尽所能动用了一切力量跟着黑影大决战。八道身影融合归一，的确变强了，但是却也没有像想象中那么恐怖，这种加成更趋向于法体真实而非战力叠加。果然石昊跟他大战时轰在他的身上，如同打在一个血肉之躯上，感觉真实无比。同时这个生灵的肉身太强了，
坚固不朽。杀！石浩大吼，面色冷冽，他岂容这个生灵发威，要尽全力震杀之。砰！黑影被他轰飞了，躯体都仿佛要打散了。但是他身体摇动间再次凝聚，真实无比，咆哮了一声，向着石浩杀来。石浩爆发金光，通体金黄，施展最强神威，恐怖无边，举手投足都仿佛可以击杀不朽之王。这种大威严让周围群王莫不变色，荒太强了，成长到这一步已经可走破王之路了。但可惜那是一条绝路，从未有人能成功。诸王确信石浩站在了当时生灵所能达到的顶点，的确是一个无敌仙王，正常来说难有抗手，也只有昆帝这种人物能跟他厮杀。轰！石浩发狂后跟黑影激烈搏杀，数次将庞大的黑影击得倒退，打得他横飞甚至散开来。但是到了最后他还能重组身体。石浩发现了这个可怕的事实，这黑影在不朽之王中也是无敌的，因为最为可怕的一点是他杀不死，确切地说无法击散他的法体。给我灭！石浩嘶吼着，六大秘境同时发光，尤其是举头三尺有神明，其头上有那团仙光中的小人，眸子璀璨，此时突然抱着大罗剑胎疯狂攻击了过去。他突破了时空的限制，岁月长河在其脚下流淌。噗！可以说这是一种绝杀，小人抱着大罗剑胎斩掉了黑影那庞大的头颅，并且补了一剑将之落下的头颅劈开。这种手段让诸王神色紧张，面容大变。他们在想，若是他们参战能避开这小人吗？估计不能，会中招，被人劈开肉身，撕裂元神。好！然而那黑影再次一声咆哮，又一次重组在一起，并无损伤。他的强大无需多说，算是一尊无敌的不朽之王。但最为可怕的是他是不灭的，生生不息。石浩嘴角有血淌落，他数次出手都没有击散黑影，最终自己终于是被扫中一掌，负了伤。这若是其他生灵多半就要遭劫了，最起码肉身会被毁掉，可是石浩却只是一个踉跄，擦去嘴边的血便又投入战斗，并未受太大影响。退！昆帝忽然这样说道，告知各大不朽之王倒退，远离这里。与此同时，诸王一同念咒语，催动无上法力，他们躲得足够远，简直要离开了这片星空。那座神庙发光，极尽璀璨。黑影一声咆哮，突然缩小，没入了庙宇中。石浩没有追击，神色严肃，那庙宇中有大恐怖扰乱了他的气机，令他都忌惮无比。但是他没有退走，依旧想看个究竟，异域到底有什么可怕底牌。艺高人胆大，他自信可以纵横天下了，无人可阻，只要不涉及到地，他便能横推四方敌。轰！突然金色的神庙摇动，那尊黑影再现，不过没有以前那么庞大了，看起来比较正常。在他的手中有一宗事物，绚烂到让人无法正视，极尽恐怖，那威压令人神魂都要炸开了，承受不住。石浩动容，他眯起眼睛，终于知道了那是什么。跟藏地的差不多。起源古器竟然是这件东西。这可是异域的至宝，就是因为这件器物才造就出这一件。它像是某种金属，又像是玉石，流动九色光彩，耀眼而神圣，光雨无穷洒落下来。若是一般人，一粒光雨落下就会让自身炸开，惨死在此地。这东西碰不得。亿万人中也只有那么一两个人可以触摸，有机会成为无上超级进化者，日后可能会成就不朽王位。不过石浩像是有些免疫了，因为曾经被藏地的那口箱子照耀过，亲密接触，他那一次活了下来。经过那一劫，眼前的箱体居然不能伤他。这是异域的杀手锏，若是一般的不朽之王被此箱体触及照耀，都可能会发生危险，陨落当场。就如同藏地藏王都不会去轻易触碰起源骨器，在异域同样如此，这东西是禁忌之物。现在这黑影持着禁忌大杀器轰杀向石浩，这当真算是一种绝杀。若非石浩当年经历藏地起源骨器洗礼，对他近乎免疫，那么他今日就危险了，很有可能真的被震杀。难怪那些不朽之王都遁走了。轰！突然间那黑影没入到了起源骨器内，只剩下此物震落而下。石浩愕然，他终于知道那黑影来自哪里了，就在起源骨器内，不属于这一界的生物。它应该是某种法则构建的，而不是真正的生物，可见起源骨器多么的恐怖。石浩动容，异域的昆帝等人研究起源骨器亿万载岁月，果然琢磨出了一些门道，居然能召唤出黑影。异域可以借此骨器震杀敌人，这很可怕。石浩转身就走，他没有轻易就触碰此器，总觉得这东西古怪，不愿沾惹上。哪里走？异域诸王贺侯。同时他们在吟诵咒语，施展秘法，催动那起源骨器，想凭他杀死石浩。好！
那道黑影再现出来，双手持起远古器向十号震杀。起远古器光辉亿万丈，在他的照耀下，但凡生灵都要避退，不然就要陨落。十号神色冷漠，他径直朝着一位不朽之王而去。他抗住了那种光，没有被侵蚀，像祸水东溢。你，那位不朽之王惊悚，急速逃遁。他不是恐惧十号，而是怕现在这种状态下的起源骨气，他被激活了，那光束太骇人。噗！最终十号杀之，数百剑对决后，削掉了他的头颅，一把提在手中，连带着元神都被禁锢了。动，他将那头颅朝着起源骨气扔去。啊！不朽之王惨叫。吃！十号收手，将他收回，将其元神拘禁而出，扔进池子中，跟赤王、敖胜等人的神魂在一起。他要带回去仔细研究此人的元神怎样了。怎么杀不死他？抑郁一些不朽之王震惊了。他无惧起源骨气的光吗？难道会因此而造就他？再来！一群不朽之王神色冰寒，一起催动咒语，祭出黑影，持着起源骨气轰杀十号。此时黑影发狂了，拼命轰杀十号，缠上了他，怕他再去猎杀其他不朽之王。这道黑影自然法力无边，这样血拼，十号一时间也难以摆脱，甚至要发生危险。当，最终迫不得已，他还是触碰了起源骨气，捏拳印轰杀，用剑胎劈斩。嗯，他惊悚，因为就在这一刻，他发现那口箱子上出现一些裂纹，将要就此开启。什么情况？抑郁想尽办法要开启的箱子，就这么要被他打开了。十号有点不太相信，他身上有那枚种子，大罗剑胎吗？应该不是。那又是什么？杀！十号不敢久留，他担心箱子裂开后，里面有难以道清的东西落出，不见得就是造化。他认准一个方向杀了下去，是要杀不朽之王，拖众人下水。第1968章，只身杀出。嗡！虚空轰鸣，在剧烈的颤抖，整片宇宙都如同一幅破画一般在抖动，仿佛传出了哗哗的声响，要爆碎了。那口箱体态神秘，出现裂纹后，溢出的光雨强盛了不知道多少倍。十号顶着巨大的压力，有些承受不住了。这口箱子中的物质太恐怖，要侵蚀他，令他堕入黑暗中。他倾泻的分明是神圣光辉，然而造成的结果却是如同最浓郁的黑暗物质汹涌。神圣黑暗物质更胜早年的纯粹黑暗物质。十号脸色变了，他在急速飞行，想要接近一群不朽之王，但是现在看来时间太紧迫，很难成功。噗！十号咳出一口血，嫣红中带着各种光彩，伴着混沌气，这是血中精华，可见他遭遇的压力多么重。强大如他都受重创了。昆蒂神色冷冽，他见到了十号的举动，看到他在急速接近，身体当即就模糊了，从原地消失。与此同时，其他不朽之王也都从各自的宇宙中不见了踪影，蛰伏了起来，并不与他力拼。他们看到十号已经咳出仙王之精血，受创非常严重，那口箱子终于是起了大作用，会将他逐渐磨灭在此。不过他们并不知道箱体出现裂纹，正是如此，那溢出的光辉才强盛了很多倍。哪里走？十号断喝，他施展仙王大神通，搜天锁地，贯冲各大星空，寻找不朽之王。不过到了这个层次的生灵，真有心蛰伏，不可能那么容易就被他再一瞬间寻出。所有不朽之王都看出他状态不对，想熬死他。十号身体踉跄，后方的光辉越发的恐怖了，令他机体皲裂，有什么东西要剖开他的躯体，侵蚀进来。滚开！他大喝着，蓦地转身，一记剑胎扫了出去，光雨伴着血液激烈碰撞，剑胎暴涨，跟那起源骨气撞在一起，两者间火花四溅。十号神色越发凝重，因为那口箱子上的缝隙又大了一些，不会真的要彻底开启了吧？可是他知道自己的状态不能耗下去了，万一自己堕入黑暗，就此被侵蚀，那后果不堪设想。他无法想象另一个自己诞生，日后以陌生的姿态纵横天地，面对他的那些亲人还有故友。十号向异域外杀去，他想离开这一界，今日纵横异域，杀到不朽之王陨落，洞悉了昆蒂的底牌，他该走了。慌，哪里走？就在十号退走时，昆蒂出现在后面，施展最强手段轰杀了过来。他祭出了炼仙壶，咚，那壶太庞大了，挤压满宇宙，突兀浮现，镇压十号的真身，带着磅礴威压，想将他碾碎在这里。十号目光凌厉，他举剑胎猛地斩了过去，身体一震，不远处那道黑影双手持起远古器，就那么轰砸了下来。吃吃吃，一道又一道不朽之光浮现，那是诸王的兵器，也都杀来，有长达亿万里的金色长枪，有如同星空那么庞大的紫金锤。轰隆隆，大道规则无穷，诸王碾压，一起轰杀他，
截断他的去路。你们找死！石昊冷哼道，当时有谁敢如此，一个人面对诸王还能这么的强势，呵斥众王。他自然知道这些人在拖延时间，想留下他磨灭在起源骨气之下。当铿锵之音震耳，四方都是兵器，石昊力敌众王，加快速度，同时更要对决黑影，阻挡那种侵蚀。轰隆，最终他的身体发光，那是时间碎片，他动用昔日至尊骨上的轮回奥义，将时光法则推升到极致，被他光阴包裹着，仿佛万法不侵，只是岁月长河中的一个匆匆过客，急速而去。杀，追，不朽之王大吼，有人提着战矛冲杀，想留下荒，觉得他的威胁太大了。当然他们也很谨慎，主要还是催动那黑影，让他持起远古气，冲在最前面去镇杀石昊。纵然为王者，也不敢轻易接触激活的起源骨气，那太恐怖了。封锁天门，有人吼道，不让石昊借道而去。前方有一座城池，巍峨而高大，镇守着一条通道，就堵在那里。石昊看也不看，哪怕巨城矗立，关卡闭合，他也无惧，抬手间从自己的法则池子中抓出一位不朽之王的元神。开启，石昊大吼着，竭尽所能撕裂着元神，而后六大秘境同时发光，点燃这团浩瀚的元神之力，猛然掷出。轰，这种威能太骇人。在界海磨砺一段岁月后，石昊道行升华，实力再长，施展这种手段比以前更加的得心应手了。咚，这一次直接就让不朽之王的元神之光沸腾，没有能重组在一起，化成了最本源的力量，轰在巨城上。那元神之光积聚了一位不朽之王所有的精粹，此时爆开，威力无穷。咔嚓，祖路的关卡就这么撕裂，而后解体了。石昊一冲而过，闯入城内，而后借道杀了出去。他杀出异域，后面一群不朽之王看得眼红，怒声呵斥，急速追杀。当然黑影冲在最前面，抱着起源骨气离开异域，就这么杀了出来，着实震动四方。可恨啊，就是那昆帝都在低吼，面色阴沉，身上杀气滔天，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破城的，随手一扔就是一位王者啊，太奢侈太恐怖，以一位不朽王者的毁灭来开启一条通道。到了外界，看到界海，又感应到远方的仙域，石昊略微舒了一口气，脱离异域后他如龙归大海。毕竟在那片古地有太多神秘，稍一不慎就会被人阻击。时光碎片飞舞包裹着他，急速而行，他离开此地，径直闯向仙域，开启通道。他看到了一座城，有法则构建，模糊而朦胧，大到威压弥漫，十分恐怖，这是一处空间节点，可进仙域。他是黄，守在这里的仙将被惊动，看到了石昊都露出惊容。有人想开启城门，但是却被一位老者拦住了，道，不要妄动，大人有法旨，荒一旦回归仙域立刻禀报。可是仙王大人被追击，耽搁不得。有统领开口，想要开启城门，看出了石昊的危机。那可是多位不朽之王自亿万里外杀来，人未至，兵器已经横渡长空，爆发着炽盛的光泽，侵袭而至。尤其是那黑影是什么东西，抱着一口炽盛的箱子，太威猛了。所幸的是仙域大道轰鸣，这里是法则构建的，没有被箱体发出的光侵蚀掉，不然的话所有人都危矣。大人说了不要妄动，你们听不懂吗？老者神色严肃，一群人都沉默了，不再说话。开启通道，石昊喝吼。他看出不对，那城中的生灵无动于衷，让他脸上杀意浮现，若非顾忌祖父阿蛮天庭众都在仙域，他很想将赤王敖胜等人的元神都轰砸过去，开启此关。他冷冷地扫了一眼，转身走了，杀向界海中。城上一群人看到了不朽之王的围杀，见到了那一具巨法箱彻底浮现，所有人都僵住了，内心震撼无比。这就是荒啊，又是以一己之力独抗诸王，他这是又做下了什么大事，惹得诸王追杀，一同围猎。尽管未开启通道，但是一群人还是惊悚，同时对石昊佩服到了无以复加的地步。荒，一人可战群王，什么是盖世仙王，这就是啊。荒一个人杀向了界海，后方一群强者追击，更是带着起源骨气，不怕遗失，可谓兴师动众，震动十方。这事情闹得太大了，堤坝上界海中引发大轰动，各方强者都知道了，就是仙域也不可避免。诸王得到禀告后一个个目瞪口呆，晃，这是要逆天吗？他又是一个人挑衅异域诸王，跟他们大打出手，纵横诸天间。界海引发动乱，所有生灵都避退，没有人敢接近，不说异域诸王的疯狂，还有其起源骨气都亮了出来，谁敢轻易触之？再加上荒都杀到狂暴，更为可怕。刚才界海中有强者阻挡，想要帮异域，
结果被他全力出手轰杀掉了。十号杀红了眼睛，神挡杀神，佛挡是佛，犹若困兽。在这最后关头，谁想暗算他都会遭遇疯狂反噬。杀到后来，十号慢慢冷静了下来，他的六道秘境同时发光，将侵入体内的莫名物质全都给逼了出去。这让他凛然，那是神圣的黑暗物质吗？当真恐怖，险些让他堕入杀戮的深渊中，意志都被左右了。若是让人知道他能逼迫出黑暗侵蚀之力，一定会震撼。那东西最难驱除，自古至今毁掉了也不知道多少绝世高手。目前最有效的手段就是防御，不让他侵蚀，一旦入体，少有人可以驱除干净。异域诸王紧追不舍，也是起了一些念头。他们确信十号如同他们这一届早期的始祖般，经受住了神圣光辉的洗礼而不曾陨落，可以进化为王。是荒本身已经是王了，这样的话起元神还能重新诞生吗？他们希望十号堕入黑暗。十号渐渐驱除黑暗侵蚀后，他的心冷冽下来，遥望仙域方向。轰！就在此时，远方传来激烈的波动，有一群强者杀到了，足有十几位仙王带着浩瀚之力震杀而来。为首者正是盘王、混元仙王等人，在后面是天下第二仙金道人等。仙域之王到了，杀进界海中，接引十号。不要接触那口香体，退回仙域。十号传音，他能挡住那种侵蚀，别人不见得可以承受，那东西太恐怖了，就是不朽之王都在避退。他快速传音，说明一切。起源古界，盘王等人倒吸冷气。最终，十号殿后，一群人向回杀，回归仙域。十号最后一个入城。仙域诸王，鱼陀大吼，带着凛冽的杀意，看着城上的一群王者，他很不甘，特别想留下十号，但是他知道这次失败了。昆帝冷漠地看着，没有说话。城上，一群人吃惊，他们认出了昆帝，居然是此人出世，亲自领军围猎十号，这当真的是一件恐怖的大事。诸位，请退走吧，不要以为带来了起源古器就可以为所欲为，仙域诸王灭世大阵也准备好了。盘王说道。最终，异域各路王者退走。是谁阻路，不让开启进仙域之门？十号回归后，第一件事就是责问，神色冷冽，他要弄个清楚。敖圣、太史、原初所请的那位老前辈于两年前回归了。盘王告知。他活腻了吧？十号只有这么一句话。第1969章黑暗柳神，到了而今他杀出赫赫威名，虽然是后起仙王，但是却不弱于人，甚至可以说能纵横天下，横推强敌。现在竟有人这么算计他，想逼死他吗？借异域之手将他猎杀界海中。这种事让他震怒愤懑，他在外面搏杀，仙域中居然有人这么行事，借敌人之手剪除他。是了，我从来都不是仙域的生灵，只是一个过客，这方世界不属于我，谈什么自己人。十号这么说道，声音很寒冷，眼中带着无穷的杀光，一下子变得深邃了起来。这一次他很寒心，身后竟有人敢如此行事，胆大包天，险恶之极，令他杀意暴涨，前所未有。一些王者顿时心惊，看着慌的样子全都露出忧色，这种话都说了出来，他这是要反出仙域去吗？这可是糟糕的大事。荒现在什么修为？他如果背弃仙域而去，损失太大了，且若是搞出一些大动静，仙域更是会受损。道友息怒。有人硬着头皮开口劝阻十号。就是盘王、混元仙王也上前跟他密语，请他不要动怒，仙域自然会给他一个交代。道友，我等得到消息都第一时间杀出仙域，赶往界海去接应你，还请你不要心生芥蒂。有人说道。我就问一句，那老东西在哪里？十号对这些王者表示谢意，但是那老古董却让他生出了强烈的杀念。道友，还请暂息怒火。诸王上前让他不要冲动，这些人毕竟是救他而来，十号倒也不好一点面子都不给。我等他来见我。十号说完这句话就走了，带上天庭的人马。道兄，后面有人喊。多谢各位道友相助，我去养伤，日后再答谢各位。十号抱了抱拳。众人觉得有愧，说是去界海接应，但他们并没有帮上什么大忙，荒太勇猛了，一个人在界海中厮杀，他们的作用只是开启了进仙域的路而已。回归后，十号详细了解情况。天下第二仙金道人都有些愤怒，十号竟被关在城外，在后有追兵的情况下无法进来。同时他们道出了另一件事，让十号怒了。那个所谓的老前辈回归后直接就来兴师问罪，威逼天庭，气势之盛无与伦比。若非有天下第二仙金道人坐镇，天庭还真的威仪。同时盘王第一时间赶到，此外阿蛮的师父也被惊动，出手庇护了这里。那个所谓的老前辈这么恐怖？十号动容。是一位巨头，
曾将在仙域威名赫赫，四方共尊，非常强大。天下第二郑重道歉，不然的话，一般的仙王也不会才回归就能左右镇守通道的那些仙将的意志，主要是昔日威名太盛。你负伤了？仙金道人问道。鸟爷和金币大爷都很担心，石昊何其强悍，在界海的表现有目共睹，可绝代仙王一旦负伤也是极其严重的。石昊点头道，起源骨气了不得，我需要闭关一段时间养伤。天庭很安宁，没有任何动静。外界人们猜测荒可能真的负了难以想象的重伤，不然的话，以他的性格来说怎么会这么的安静。一座石洞中，石昊闭关休养，负伤的确不假，但绝对没有外界想象的那么严重。他主要是体会那一战的过程，起源骨气给他留下了太深刻的印象，可以严重威胁他。在石昊看来，这是目前为止有数的大杀器之一，太危险了。一旦彻底开启那口箱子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他在思量。他不知道异域是否有发现，那件骨器曾经皲裂。在他离开时，远离那口箱子，不再接触后，箱体上的裂纹都渐渐消失了。石昊的伤早就好了，他在研究身上的那些器物究竟是哪一件，竟然可以开启起源骨器。他身上的确有一些特别东西，都是独一无二的，比如说大罗剑胎，从七彩仙金人所在洞府中带回来的黑不溜秋的石头，记录原始真解的洁白骨块。此外还有一团火，曾伴着三世同关，而今在他体内。到了仙王层次，石昊已经看出这团火的恐怖之处，他在磨刻世间各种大道，究竟是哪一件？还有那口烂木箱，昔日那口烂木箱子没有办法收进空间法器内，不过在石昊成为仙王后，这个难题渐渐被解决了。当然这也是他成为仙王中的巨头后才做到的，起初步入仙王领域时，他依旧没有办法将烂木箱收起来，只能持着。石昊研究了半天，也不能确定究竟是哪件器物可以开启起源骨器。一枚种子化作钥匙，他在轻语。突然石昊身体一震，双目光芒大盛，他想到了另一种可能，一直在寻找外物，忽略了他自身。我以身为重。当想到这种可能后，他焉能不震动？不过他很快又摇了摇头，那枚种子在无数个纪元前就在流传了，他以身为重在当时才成功，应该不是。不管怎样说，他知道自己或许能开启那口箱子，破解起源骨器的终极之谜。石昊小心地将这些器物都收了起来，只要保存好，早晚会用到。接着石昊又将新展的那名不朽之王的元神从法则池中抓了出来，仔细观察他的情况。因为他曾经将此人的元神投掷向起源骨器，让他当场惨叫，发生异变。再衰竭长时间下去，元神会灭掉。石昊露出惊容，那起源骨器果然恐怖，杀伤力惊人。数年后石昊出关，见过天庭众人后，他将天角已请到密室中，放出了贺无双的元神。啊，天角乙的眼睛当即就红了，大滴的血泪滚落而下，他想到了兄长，想到了几位姐姐，那些亲人再也见不到了。这是他的执念，无时无刻不在。见到这个大仇人后，他恨欲狂。我想亲手杀了他，我要亲手杀了他。天角乙大吼。许多人都听到了天角乙如同疯魔般的声音，他像是疯了，人形之躯披头散发，而后又化出了本体。自这一天后，天角乙消失了。只有高层知道，他发疯了，陷入到疯狂的修炼中，最后更是进入了仙域那片属于天角乙一族的大凶之地。那是他们的祖地，他们始于仙域，不过在该族灭亡后，那里沉陷了，蕴含着无穷的杀机。天角乙受了刺激，贺无双在仙王境，若非石昊的话，他根本杀之不死。他想崛起，他要闭关进入该族祖地，不惜冒死在那里磨砺自身。他请石昊镇封贺无双的元神，来日他自己了断。石昊点头，这样也好，激发起天角乙无穷的斗志，他或许真的能因此而破关成王。石昊期待那一天。那个老家伙没有来？石昊询问鸟爷与金币大爷。没有，倒是有跟他关系不错的仙王曾打探你的伤势。天下第二说道。老不死。石昊眼中杀气更盛了，对方还真想向他动手不成？身为仙王，一旦发怒，有可能会浮现出各种异象。这一日，这片宇宙中风云动荡，赤红的血云遮天蔽日。石昊出击犹若雷霆，狂暴无匹，震惊了所有人。他出手了，主动杀上门去，有仙王想在沿途劝阻，全都被他的杀意惊退。毫无疑问，这是一场巅峰大战。不得不说，这位老前辈神通广大，法力无穷，的确是一位巨头，跟石昊厮杀，血拼了上千回合。小辈，你想反出仙域吗？颅骨怒斥。他后悔了，这个年轻人的强大超出了他的想象，比传闻还要厉害。
这让他无法理解，一个后起之秀而已，怎么会如此强，让他这样的巨头都倍感吃力，承受不住了。颅骨出生的年代古老的惊人，修道岁月漫长，什么样的天才没有见到过，可是像荒这种人还是第一次遭遇。你也能代表仙域？如果你能的话，我便反出仙域又能如何？石浩喝道。这种话也只有他敢说，换做任何一个仙王都不敢。噗！大战到最后，石浩将这位老前辈徒手撕裂，将其元神镇压在法则池中。不是不能杀，而是他发现留下这些元神都有大用，比如说可以轰开异域仙域的城门等。若是让人知道他留下这些人的元神想干什么后，一定会目瞪口呆，说不出话来，那真是奢侈的浪费啊。别人若是能囚禁一位仙王元神，一定会想方设法研究其道果，掠夺过来。石浩以身为重，而今不假外物，不然也不会这么强，他走出了自己的路，目前不需要这些。他倒是在思量能否用仙王元神成就天庭的一些神将。颅骨被斩，引发天大的波澜，异域大地震，各族莫不震撼，这简直是捅破天了，一位巨头就这么被荒给宰掉了，着实威慑各族。也有人来求情，让石浩放了颅骨的元神，那是仙域的一代至强者，日后守土时离不开他。石浩言辞拒绝，留下颅骨可以，那他就此离开仙域。经此一役，石浩确立了自己的霸主地位，早先时杀敖胜、斩太史等人，他已经神威赫赫，无人敢触怒了。但是他终究是太年轻，一些从界海中回归的老古董对他并不是太尊重，倚老卖老。经此一战，他仙王中的巨头地位再次提升，无人敢服逆，一时间天下各族莫不敬畏。再加上他不止一次独自杀进异域，连昆帝都击败了，自然使其威名推向巅峰。岁月匆匆，20万年悠悠而过。在这20万年来，界海多次发生暴乱，有强大的生灵登岸，杀向仙域，闯向异域，爆发多次大危机。在这期间，石浩亲身参与了数次大战，最为严重的一次，他亲手格杀了来自界海中的一位巨头。60万年过去，情况严重，最糟糕的这一次，仙域于一役中就战死了6位仙王，多片宇宙被打得残破。黑暗大动乱，一次比一次恐怖了。唯一庆幸的是，荒崛起了，修为越发的强大，情况最严重的一次，他杀到癫狂，浑身是血，灭掉对方那来自界海中的两尊巨头，并且横推了过去，闯入界海，大开杀戒。这是一片血雨飞扬的年代，也是仙王劫的爆发期。世间高手不断凋零。石浩敏锐地发现，有更强者在吸收死去的仙王的印记，获取他们的道果。为了成帝，这世间惨剧越发的多了。70万年过去，终于迎来一段平缓期，战乱稍微少了一些，但是所有人都知道，这只是暴风雨前的宁静。石浩利用这10万年默默闭关打磨自身，他很想破王成帝。在这断平和期，石浩也在推演，他想知道柳神儿今在何方，派人寻找了柳神在过去所留下的所有痕迹。最后石浩动身了，强大如他也是付出了一定代价后，才推演到柳神的一些蛛丝马迹。荒进界海了。石浩的一举一动而今都牵动了很多人的心，他太强了，没有举动仙王都要惊醒，都要注意。至于异域得到禀告后，也都密切关注。不过这一次暂时无人去界海中阻击他，因为这数10万年来他杀出了阵势的威名，没有几人愿意招惹。沿途他一路杀敌，但凡想要攻仙域的生灵被他阻杀了不少。石浩这一走就是2万年，他终于登上一座岛屿。传送法阵真是难得，在界海中无法布下法阵，唯有特别的岛屿才能够由此造化，一般情况下都会被磨灭的。一座法阵可以让仙王省去数10万年功，不然的话那样飞行不知道多少岁月才能进入界海最深处。嗡，法阵光芒交织，石浩上路了。当他再出现时，还是界海深处一座岛屿，这里光泽流淌，带着某种神圣而又妖异的气机，很古怪。石浩震惊了，岛屿很大也很开阔，岛屿外波涛汹涌，一片灰蒙蒙，看不到尽头，也无法望远。在那岛上有一株柳树，庞大无边，耸入云层中，垂落下10000缕枝条，带着秩序的力量。柳神，石浩大喊，他向前冲去，但到了附近又止步，因为整株柳树漆黑如墨，散发乌光，叶片、枝条等如同墨玉刻出来的一般，乌光流淌，气息恐怖。这是一株黑暗柳树，柳神堕入黑暗众了。石浩整颗心都沉了下去，这株柳树很沉静，像是被封印了，又像是在沉眠，它居然没有复苏。石浩心情沉重，有万千话语一时间都说不出口了，他默默来到近前。莫地，他神色僵硬，看到了一块碑，上面清晰的古文记述了一些事，
那竟然是柳神所留。舍弃躯壳，踏足黑暗，横贯生死之间，十号震动。他仔细阅读，生怕遗漏一个字，凝视这段碑文，洞悉了一些惊人的真相。柳神舍弃了躯壳，要以元神进入黑暗，抵达界海尽头的那片土地，他就这样杀过去了。同时还有一些其他记载，柳神不止涅槃一次，他曾在各地留下一些遗退法体等，就如同眼前的黑色树体。在上路前，柳神将术士的积累所有的涅槃之力都激活了，集于一身，实力突破到了很恐怖的境地。他记起了过去，了悟了每次涅槃前的种种。最后他仔细推演，发现想要渡海抵达尽头所耗的岁月太漫长了。最终他选择了一条外人不敢想象的路，主动被黑暗侵蚀，舍弃躯体，任他诞生新的元神。而他自己真正的元神则进入黑暗牢笼，选择从那里突破，杀向终极之地。第1970章天庭强盛柳神。十号站在这株黑色的大柳树前，他的情绪难以平复下来，柳神居然以这种方式进入了终极之地。现在的真正的柳神在做什么？血战还是被困黑暗之地？十号心中波澜起伏，他恨不得立刻就杀过去。柳神风华绝代，有大气魄。十号不得不叹，无论是过去还是现在，柳神都如此的与众不同。舍弃躯壳，元神闯进黑暗，就这么杀过去了，柳神依旧这么的风采出众，这种魄力谁能相比？轰隆，界海中浪涛起伏，发生海啸，又一次黑暗风暴来袭，这一次格外的恐怖，席卷到了这片岛屿上。那是规则，那是秩序，大道符文在黑色的汪洋中汹涌横扫岛屿。十号站在这里寂静不动，他而今强到了可以硬撼黑暗风暴的地步，任浪花拍击，任黑暗飓风击中躯体。他纹丝未动，若是一般的仙王或许就四分五裂了。那黑暗风暴裹带着密密麻麻的大道符号向柳树扫去，大雨磅礴，电闪雷鸣，简直如同灭世一般。十号静静地站着，他没有动，神色凝重地看着前方呢。轰！突然柳树复苏了，遭遇攻击后他通体乌光大盛，周围被星云缠绕，被无穷的秩序神链所环绕着。通天的树体摇动，成千上万根黑色的枝条绷得笔直，刺向那片风暴，如同很多杆规则神矛。他复苏了，果然有灵，诞生出新的元神，并且非常强大，破解了黑暗风暴，自身并没有受到剧烈冲击。这种手段远胜一般的仙王。十号并不意外，柳神本就是仙王，到了这个层次，一旦堕入黑暗中，真正的元神离体而去，再生的新元神怎么可能会是弱者？要知道这可是仙王躯体滋养出来的超级进化者，这么上百万年以来，其道行肯定早已突飞猛进，成就惊人。事实上在界海中堕入黑暗的生灵，但凡是仙王，从寂灭中复苏后，最终都不会比生前的修为差。接着轰的一声，成千上万的黑色枝条向着十号刺来，乌光大盛，法则浩荡，气息强大之极。十号右手向前拂去，摊开手的刹那，金色秩序神链密密麻麻，如同金色柳枝般刺透虚空，迎了上去。这是正宗的柳神法，跟对方所施展的宝术太像。轰！两者剧烈碰撞，十号纹丝不动，这株黑暗柳神则一震，显然他很吃惊，对方在用跟他相近的大法瓦解他的攻势。你是谁？黑暗柳神发出神念波动，漫天都是黑色的秩序神链，所有柳枝都在舞动，气息磅礴骇人。这是一位绝世高手，比肩巨头，他有足够强横的实力，无愧为柳神的黑暗之神。你前世的亲人弟子？十号说道，在他心中，柳神就是他的亲人，他的师尊曾经给予了他很多。石村十号？黑暗柳神带着狐疑的语气发出这种疑问。十号双目神光暴涨，他吃了一惊，这黑暗柳神懂得这些，他记忆起了前世今生吗？是，我是十号，曾经跟柳神一起生活在石村。十号缅怀曾经的岁月再也回不来了，那个时代他还是一个孩童，而柳神也通体焦黑，只有一根柔嫩绿莹莹的柳枝，他从死境中复苏，一切都从头开始。相对这百万载岁月来说，那只有十数年的时光在十号的生命中不过短暂的刹那，但是却给十号留下了不可磨灭的印象，影响他的一生。是你？柳神漫天舞动的黑色秩序枝条轻轻放了下去，自然垂落。他沉默很久，才道，原先这里还有一块碑，封有元神印记，简单的记述了昔日的一些旧事。十号闻言立时明白了，这株黑暗柳树知道前世一些事，因为柳神是主动堕入黑暗的，不是意外遭劫，故此准备充足，提前为新诞生的元神留下了下一些信息。最终这株柳神跟十号走了，虽然这不是曾经的柳神，元神都不一样了，但是十号却依旧对他有一种特别的感情，视他为某一亲人。正如现在的黑暗火灵儿本性不坏，跟前世性格很像，
黑暗柳神亦如此，况且他还有部分前世印记。同一具躯体换了一个元神，的确可以称之为前世今生。不过这终究不算是昔日的柳神，十号对他还是不能彻底像真正的柳神那般。若是曾经的那个人，他早已忍不住，或许会不顾先王颜面落下泪水了，那时肯定会真情流露。现在他是先王，对方也是先王，彼此间关系亲密而又复杂，亲情亦带着一点疏离感。沿着原路回返，借助法阵的力量，十号带着一位绝世高手而归，但这也的确耗时颇巨，因为有一段路程不能通过法阵，跟来的时候一样需要飞行两万年。若是外界不知道界海的生灵初闻此事，一定会震惊，连先王都要飞这么久，那是何等诡异之地。这一来一去，总共好耗去四万多年。当十号再次回归仙域时，引发巨大波澜。他消失在界海四万年，曾引发不小的风波，有些人认为他可能杀向界海最深处了，不再回头。甚至悲观者认为荒太自负了，有可能会陨落在界海深处。天庭震动，莫不惊喜，各路仙王纷纷登门前来拜会。不过当看到黑暗柳神时，许多人都大吃一惊，忌惮无比，感觉到了他的强大气息，这是一位巨头啊。同时有人认出了他，跟昔日的祖纪灵太像。道友，难道他是？有人怀疑。没错，正是祖纪灵。十号点头回应。一些人惊悚，而后张了张嘴，略有迟疑，告诫十号，这样堕入黑暗的生灵若是图谋不轨，会很可怕。同时这种生灵身上可能会有黑暗物质倾泻，对异域来说那是污染，会侵蚀其他生灵。他跟火灵儿一样堕入黑暗，耗尽了那种物质，自身成为了超级进化者。也如异域的鱼陀，你们和他战斗过，而今可还能感受到黑暗物质？十号说道。诸王虽然对他忌惮，但还是先后试探了柳神，的确感受不到黑暗侵蚀的力量了。不管怎样说，有十号这尊巨头在，其他人都不愿撕破脸皮。他们能够相信十号，是因为这七十几万年来，十号杀出威名，立下赫赫战功，他一个人横阻界海暴乱，斩杀巨头，击毙各路强者。如果他有问题，就不会这么拼命。数千年后，又一场黑暗动乱爆发，界海中回归的生灵中有一大批迷失者，在一些恐怖王者的带领下杀向仙域。黑暗柳神迎敌，跟十号一起冲在最前面，他亲自搏杀了一位巨头，立下大功。这场动乱持续了很多年，厮杀不断，直至斩尽所有入侵者，这才平息。经过一次又一次的冲击，仙域都有些破损了，所谓的边缘地带的古关都早已崩开，现在出入仙域、异域等都非常方便了。下界亦如此，无论天地大道是否完整，残缺都不能拦阻先王的脚步了。九天十地自然最为可悲。当年在十号从十道轮回印记中挣脱出来时，就已经发现这一界被王者几乎毁掉了，各族生灵都前往星辰居住了。因为有些王者回归的通道就设在九天十地，比如仙坟那里，这些强者有的庇护此界，有的侵蚀此界。十号进入仙域都七十多万年了，这么漫长岁月的过去，诸天间的通道终究渐渐贯通了。昔日各界彼此防备，各自镇压通道，同时也不想界海的生灵发现，不愿被攻击，但现在没有必要了，因为界海中的生灵早已锁定了各界，回归后都渐渐磨刻下了各地坐标，有的路还不好走，但绝大多数都能轻易走通了，这意味着诸天要大乱了。十号叹道，这是很明显的事，各界往来越发的方便，彼此开战跟界海开战等越发的容易。接下来的几万年中，十号在积聚力量，在思索破王成帝之法。现在天庭足够强盛了，有十号坐镇，又接引回来黑暗柳神，这样两大绝世高手谁敢迎风？再加上天下第二仙金道人，这实在很强大了。当然如果算是十号的那头坐骑金毛吼，所有顶级强者都加在一起，天庭的实力着实骇人。轰！这一日，天角蚁的祖地传来剧烈动荡的声音，恐怖无比。一头金色的蚂蚁，庞大无边，头上顶着一只独角，爆发无量光，从那大凶之地崛起，照耀十方，力之极尽。很多仙王都被惊醒，这股力量太强大，震动仙域。天角蚁出关，他成功了，如今晋升到了十凶那个层次，肉身无敌，元神稍逊仙王一筹。不过十凶之所以被称之为十凶，他们足够的强大，跟仙王力拼绝对毫无问题，都有各自的底牌本事，他们是特殊的存在，一旦逞凶不可抵挡，仙王都要忌惮。比如说天角蚁，该族的力量号称天下第一，所谓一力降十会，足可以生生打爆对手。当然最为重要的是天角蚁的特殊禀赋狂化，一旦被激怒陷入疯狂境界，他们的实力会暴涨，包括元神之力都跟着提升一大截。
当年十号第一次见到天角以一脉时就已经领教过，知道那种境地。天角已成功了，实力暴涨，不弱于他的父亲了。以他而今的实力来说，足以取代昔日十兄内的老天角矣。很好，我们又多了一尊仙王级高手，等下一次我再进异域时就不用急着退走了，带领诸王横扫了他们。十号冷声道。他柳神天下第二仙金道人金毛吼，再加上现在天角矣，如果都出动的话，绝对是一股恐怖的力量。我也要突破。赤龙大叫着。穆青、雷灵、黄蝶等都沉默，他们全都在苦修，也想走上更高境界中，但是他们却叹息，这太难了。天角已归来，请十号放出贺无双，要跟他决战。十号点头，他知道那是天角已的执念，都快魔怔了。如果不能正面击败这名不朽之王，天角已一生都不能释怀。他放出了贺无双的元神，请黑暗柳神跟了下去，避免出现意外。小浩，你的弟弟至今还没有踪迹吗？十五爷石中天在石室中对十号问道，脸上带着忧色。老人很担心，想知道秦昊究竟怎样了。虽然秦昊幼时跟他不亲近，但毕竟是他的亲孙儿，血浓于水，怎会不在乎。我也在找，也曾推演，但是却被迷雾所阻，这多半涉及到了仙王层次，有人隔绝，不然的话是生是死都找到了。十号皱眉，他心中有某种猜测，或许跟那长生祸有关。我那孙儿怎样了？还有紫菱、云溪他们都还好吗？十五爷声音发颤，他很想念自己的孙儿、青子等。都还好。十号看了一眼自己的祖父，道：“爷爷，我将他们封印了，放逐在先王无法推演到的疆土中，不想轻易去触碰，怕别的王者感知到。那些人被封印了，十号就不打算让他们出世了，因为这一世天下太乱，黑暗大清算过于恐怖，而且会越来越可怕。那些人大多都是寿元将近之人，虽然可以再有不死物质的仙玉长存，但是一旦大灾祸来临，可能会遭劫。他甚至在想，将天庭一些人马也都封印算了，躲避这场将要到来的史无前例的恐怖大劫。真想念他们啊！我那曾孙老头子唏嘘，的确很思念那些人。小石头或许会出事，我早已让他复苏，他一直在那片疆土中修炼，若是能成为仙王，会来帮我的。十号道。什么？我那曾孙？哦，太好了！十五爷石中天惊喜。